中国我所采取方，翻山斗海，翻过这座山，去向那座山，那座山就是一去不回的地方。当翻山越岭者，不再拥挤喧闹，行着幽静的山路，在月色的山谷安营扎帐，永不回还。渡过此岸，去向彼岸，彼岸就是一去不回的地方。当巨浪与泡沫已经破灭，乘着退潮之舟，在月色之下驶向无涯忘川。如果还有钟声天籁在远方天地间回荡，翻山斗海，这便是一生前往的所在。月色迷雾，河岸笼罩，并非离我所愿。把欢乐交给欢乐，把忧伤还给忧伤。